就是做出什么？做出一个枝条图啊，类似像这个枝条图一个，然后另外的话呢，旁边呢再放一个什么呢？圆形图，好，类似像这样一个枝条图，一个圆形图，啊，大小当然你可以把它排成一样的哈，或者是说看你要怎么排都没关系，啊，其实，在那个呢啊，Python 的那个第四类的考试啊，其实也就不过就考这个啊，其实做出来也是这样的结果，那我觉得倒不如。你干脆，因为如果你在 Python 做，最后你还是要回到 Excel，那你倒不如你就是直接在 Excel 做就好了嘛。你为什么还要从那边做完，然后再倒到这边来？那我觉得有点舍近取远，而且本身你就是有 Excel，那你就直接拿 Excel 来做不就好了？哦，这当然我这个是我的一个想法了哦。所以呢，这个地方怎么样再把这边的这个枝条啊，这个圆形图给做出来？哦，这个是我们后面要做的啦。那上个礼拜当然我有录制剧集，不过这个原型图又会比刚刚的枝条图来得复杂，所以呢，我是建议啊，你可以录制剧集的时候可以分段录制。哎，我建议啊，有时候其实有些东西比较复杂的话，也许你可以先第一段，然后第二段、第三段，然后再去逐步的去分析它，好，解析它，你就可以看出它的程式怎么写会比较 OK 哈。那比如说怎么做呢？一我们可以什么？先把范围选起来，所以录制剧集一样哦。我就先不改了，那之后可以改，按确定，然后把范围选起来。二的话呢是插入什么呢？插入那个原型图在这里。我们选最基本的好了啊。当然，如果你要花俏一点的话哦，你可以再去找其他的图来练习。另外，顺便跟各位讲哦，到底什么时什么状况用哪一种图是最恰当的？其实你会发现哦，你把游标放上去了，它已经会告诉你了，有没有？此类型哦，到底适用什么状况呢？有没有？他说，适用于显示整体中的比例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假如你要凸显的是所有的分店到底哪一家的销售的占比哦，不是数量，因为枝条图是比较是属于数量，一看哪个高就是数量多，但是它没有办法呈现出比例的问题，整体的比例哦。所以如果你要整体比例的话，那你比较好的方式就是利用原型图啊。其他当然，你看数字是100%的话，等等的，然后它很多扇，哦，然后底下这边有什么，甚至子母图有没有？他说可以把什么呢？把其中一类的，就是某个部分的占比，再凸显出来，另外这个比例里面的比例。好没有？哎，这就是一个子母图的概念哦，有没有在凸显？那另外还有呢，除了子母图之外，它还有什么？这个呢，在圆形图里面带有这个横条图哇，有没有？它可以做很多变化啊。不过呢，当然了，我们刚开始不要做这么复杂了，反正其实它可以做很多，甚至还可以立体化嘞，有没有？还可以做这样的什么环圈图？OK 哈，那它主要什么？也是显示比例，但是若有多个与较大总和相关的数列哈，还是请使用这个，而非原型图哦，就是表示呢，这个地方还可以凸显相关性，到底哪个跟哪个比较有相关联性的话，哎，你可以用什么环这个叫环圈图，OK 是不是环圈图嘛哈？OK 哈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用原型图，所以一点选原型图啊，二的话呢？再来呢，我们第一个就出现了，所以你可以先停一下。我是建议啦，哈，我们按部就，因为其实里面哦可以看出很多的细节。第一个先停止，啊，我先录第一阶段。第一阶段你可以看到什么？它就把原型图做出来，但是呢，哈，它的预设呢里面呢会有几个部分的资料。第一个一样会有 title，那么 has title 与预设。第二个的话呢，一样会有底下这个叫什么？叫 lecture 就是图例，OK 哈、哦，然后呢，但是少什么？少了这个，如果将来这个不要的话，其实你可以把那个 has lecture 等于 false 掉，那这个上面的一样可以把它改名称嘛，哦，然后呢，只是少了什么？少了它的说明标签有没有？所以如果我假设我今天希望哦，把这个图呢改成我们上面显示出来的。像这样子有没有把它凸出来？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啊，再来其实还可以把它爆裂出来，所以待会也许什么，我们把这个关掉，
然后把这些数据拉出来，好，所以第二阶段，那第三阶段就是再把这一块给拉出来，好，所以我们分三段来录制啊，我建议不要一次录制完，因为如果你一次录制完，你就不知道说哪一段是哪一段了啊。第二段的话，也许什么，我们就针对这一个，所以再录制聚集，好，名称也许先不改，叫聚集三，一的话是针对这个 chart， 然后做什么，把它的这个图按右键。增加什么呢？新增它的标签，好，新增它的那个资料标签，第一步，或者是另外一个方法啦。如果假设你不用这个方法的话，你可以从那个设计里面的新增图表项目，好，然后改这边也是一样，就是这个资料标签里面呢，把它改成叫终点外侧，其实最后结果会是一样的，看你习惯哪一个。一般还是从这边好了 ，OK 哈，右键也可以了，或者是从图表工具里面的设计新增图表项目资料标签终点外侧哈，好，这个地方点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它录到什么东西，终点外侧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还有一个部分就是它的格式不对，那格式不对的话哈，你可以怎么样，其实从这边切也可以了。或者我的习惯哦，是从直接从这上面这边，因为我们要看到的结果是哪一个地区的比例是多少，所以你可以什么，直接在这个图这个标签上按右键，然后呢把它改成叫资料标签格式，格式部分的话呢就是类别名称加上百分比，然后把值取消掉，这样子 OK 就完成啦，按确定。这没有确定，把它关掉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子我们就完成第二阶段了。好，把这个聚集录制把它停掉。那第三个阶段是什么呢？第三个阶段就是我要把这一块给拉出来。台北最多的这一块，那怎么录？一样再录制一段聚集四，然后把这个地方先点一下原型图一下，表示选全部。再点第二下是选台北这一块哦。再点一下，再来你往外拉，就炸裂出来了。OK 哈，好，把它停止录制。好，那我们这样的话，基本上刚刚录制啊，就是234啊，或者你刚刚是123也可以啦，反正你就可以直接去看一下第一段。第一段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是把图给绘制出来。那这一段里面哦，基本上呢，很多部分哦，跟这个刚刚的直条图有一点像，但有些地方不像哦。那你大概去分析一下啊。这个是第二段，第二段的话就是把那个资料标签加出来。应该这一段才是啊。这一段是建立那个原型图，这一段是增加那个标签，这一段是把台北的那个区块炸裂出来，有没有？把它拉出来，三段 ，OK 哈。所以呢，请各位先试试看了吧。把这个程式分三段来完成，那为什么要分三段呢？主要原因是哦，将来你在分析会比较简单，不然的话有时候你三个一起来，哇，到底哪一个部分是做什么，你根本会搞不清楚。OK 哦，试一下哦。